一件背包正在走廊移动，竟是小可爱格鲁特。他从背包拿出一本漫画书放地上，突然给它撕成2半，又拿起一把剪刀，跳着舞靠近浣熊的尾巴，咔嚓一声剪下一点毛，并从飞船上扯下一个看起来很重要的部件，然后来到浴室里准备偷块肥皂，可肥皂太重滑脱了手。小可爱也跟着跳下去，落在肥皂上，用脚滑了2下，竟直接把肥皂当滑板迅速逃离。最后把所有东西放桌上，伸出小手拉拉筋后，计划大干一场。他把漫画书当作画布，在浣熊毛上挤上点东西，经过拍打后贴在画布上，抱着肥皂打打底色，甚至拿来了新觉的臭靴子，利用上面的喷气火焰来完成工作。为了使用新版上的荧光打点漫画，格鲁特特地制作了小炸弹。等炸弹成功引爆，格鲁特拿着画开心地迎接满天的荧光粉，但他低头一看，却发现飞船被炸出一个洞来。他赶紧拿出胶带来紧急修复。这时被爆炸声引来检查状况的浣熊看到格鲁特的所作所为，显得有些愤怒。可当格鲁特向他展示了自己画的银河护卫队全家福时，浣熊又忍不住夸赞格鲁特，如此可爱的小家伙怎能不爱？格鲁特趁他分心，立即骑上肥皂逃走。浣熊这才发现格鲁特剪掉了自己的毛。突然脚底发生爆炸，浣熊被吸进洞内，幸好格鲁特及时拉住，才救回一命。